对，就是上面这层东西，下面就是牛奶。我们一般喝的牛奶是把这个东西 homogenize， 就是把它打在一起，就变成全脂的牛奶。你把它少打一点就是 2%， 再少一点就是 1%。我也是到那天去，我看了，就是上个月我过去看才知道。OK， 原来这个牛奶是打出来都是这样。所有外面卖的牛奶都是把它合成打过之后，我发现在这个 Hellmann's 里面卖一种牛奶是没打的，所以他说你去买这个牛奶，它上面会写，我这个牛奶是没有这样打过，里面还是分层的，所以喝之前你要把它摇一摇，才能够把这个脂肪，反正这个牛奶就比较香嘛。OK， 所以事实上这是牛奶基本上出来都是它自然会分成两层。OK， 所以 Darby 讲这句话，他说牛奶的精华都是浮在上面。他的意思是什么？他是要告诉所有读圣经的人，读圣经最好的东西，我们都想啊，读圣经就要去研究希腊文，对不对？像朱宏做一样。读圣经就要去看弟兄们解经的书，这是有帮助的，这里没有而准。以后我们会慢慢讲这个东西。可是读圣经的人最重要的一件事情要知道，圣经最精华的部分在哪里？最上面是哪里？对。其实就是圣经的本身，就是白纸黑字的圣经的经文本身，就是最有营养的地方。我要来读好圣经，我要相信神留给世人的只有这一本圣经。神要把神的话留到永远的只有这一本圣经，要把圣经读好，是不是？我要相信神给我们的最宝贵的是这一本66卷书的圣经。这个就是牛奶的精华。我们需要读很多的参考书，这是非常有益处的。OK， 可是这一个东西永远不能取代我自己来读圣经，我自己会读圣经。达比就是这么一个人，他说我非常会享受圣经的本身，我把圣经本身读好了，读出来了，是不是？我就把圣经读到一个，我们教会里头把它叫做解经之王，其实它不是解经把它解出来。他是把圣经的白纸黑字本身真的读开了、读亮了、读出主来了，他成为一个最会读圣经的人。OK， 可是呢，很可惜，很多人来读圣经的时候都要想，以前王拓跟我讲过那个圣经是怎么解的。王拓我发现他记性非常好，我听他讲圣经，他会记住好多以前的东西。阿爸们，做教授的，记性好，好不好？我也很羡慕记性好，可是我讲，我说句实话哈，读圣经的时候，记性不好的人比较有福，忘性好的人有福。谁忘性最好，你知道吗？朱棣我老讲他忘性好，因为他什么都不记得，什么都不记得有个好处，圣经打开的时候，每一次打开圣经，它都是新的。圣经你的记性也不好，读经是这样。它有它的道理。我们再来读一节圣经哈，就差不多哈。这个在哪里？哥林多后书。哥林多后书第3章。你看他这边在讲这个圣经跟圣经不同。第3章第6节，第3章第6节，我先一起来读好不好？这边是在讲新约圣经跟旧约圣经最大的不同。哥林多后书3章6节，一起来哈。他叫我们能承当这新约的知识，不是凭着字句，乃是凭着经意，因为那字句是叫人死，经意是叫人活。经意，这刮胡中的话我们来读，经意或作圣灵。是不是？我们再读一遍来。他叫我们能承当这新约的知识，不是凭着字句，乃是凭着经意，因为那字句是叫人死，经意是叫人活。经意或作圣灵。所以，新约的基督徒能够来认识新约圣经，能够来讲解新约圣经，不是靠着他记性好。熟悉旧约圣经怎么讲，
熟悉旧约圣经讲了多少的律法，多少的条例，是不是？他甚至说，光只熟悉字句的本身怎么样，叫人死。圣灵呢？一个叫圣灵，是不是？这边讲了一个东西。在和合版翻译的时候，可能对于圣灵大家的领会上还不够，所以他把它翻译作为经历，就是说它的原文就是圣灵，就是 spirit。OK， 他不知道怎么翻，就把它翻译作经历的，这是指的精华最重要的那个东西。OK， 可是原文实际上是这样子的圣灵的意思。新约的指示是这样：我在读神的话的时候，若是没有圣灵，留下外面白纸黑字的话，这个剩下的字句怎么样？叫人死。圣灵呢？叫人活，是不是？读圣经有两种结果：旧约圣经，以色列人越读圣经，他越死。到后来把主耶稣可以钉十字架，是不是？新约的圣徒像保罗一样，他每次读圣经的时候，他发现不是只是外面有字句，它里面有一个生命在里面，有圣灵在里面。我把那个生命，把那个圣灵遇见了，找着了。我读圣经，圣经就叫我成为一个活过来的人。OK， 举个例子啊，弟兄跟姊妹吵架的时候都是这样，我们马上就要引用圣经。方同学，引用哪一节？没引用，没要顺服丈夫。对，要顺服你的丈夫。是不是？不可谈论，你用过是吧？我跟你讲，我们这个常常在家里面一有问题的时候，就我们尤其是熟读圣经的人，就是熟读字句的人，翡翠你都用哪一节？做丈夫的要爱你的妻子。这节很好用嘛，是不是？然后做妻子的也可以来，做丈夫的也可以来引用一节，是吧？啊，对，做妻子的要顺服自己的丈夫，你要对经典要背得准。一拿出来呢，对方就死了嘛，无话可驳嘛。你又是用圣经来对付我怎么办？这个还是比较好的。我还听过有弟兄姊妹引那节撒旦。你只思念什么？人生的意思。我讲圣经的话很好用，你高兴用怎么用？你只要是背过一点圣经，你看王拓这个圣经这么熟的，可是我知道王拓大概不会这样用圣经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圣经能不能用啊？看你怎么用，用出来马上你另一半就死了，是不是？还有啊，你还有很多不信的人也会讲，哇，你们信耶稣的人还这样，是不是啊？他的东西麻烦你就死了。字句是叫人死，你的话都是对的，圣经都是圣经，可圣经一用人就死了。这就是保罗在讲旧约的问题。人若是不会读圣经，是不是就用圣经，没用必死，是不是？奇怪，为什么？明明取出了一根肋骨，咱们两边这边还是 balance， 真讨厌，对吧？这个问题你可以不知道该去问谁？取的只是夏娃的，亚当的。学亚当啊，所以啊，男的啊，什么身上肋骨还是对称的。基因我们是后代啊，我们基因。所以只有亚当少一根，后代没少，这个解得不错，是不是？好了，不生发信心，是不是？医生，你不赞成吗？亚当可能有13根肋。好吧，这是另外一种解释。好了，你们就可以吵，是吧？我讲为了解经，我常常收到微信里面很多弟兄姊妹会发问题来问我圣经怎么解。其实我知道每次有弟兄姊妹来问我圣经怎么解的时候，都是因为他跟别人在聚会中讲圣经，他们吵起来，然后他们就要找一个权威说法来支持他的，所以基本上人家问我解经问题，我都知道，我都不答，因为答出去他就会拿去用，说你看，弟兄怎么说？所以基本上我不答，为什么？字句叫人死 ，Amen， 圣灵叫人活 ，Amen。林光明弟兄有一次还帮我们读圣经，我觉得他讲的非常对，你知道，
在新约时代，主耶稣的时代，保罗的时代，每一个人手上拿的都是旧约圣经。那新约圣经还没出来，新约圣经是主后325年才编辑完成。每个人手上拿的都是旧约圣经，每个人都在讲旧约圣经。有人越讲越进到犹太教，越进到律法，越进到规条里面去，死成一片。有人拿着旧约圣经讲出新约圣经来，阿门。这个就是使徒保罗，是不是？为什么？他有灵，圣灵叫人活。所以圣经读得好不好，是不是？不是我熟不熟的问题，不是我有没有完成作业的问题，是每次我来读的时候，我能不能够，甚至读旧约圣经，我把新约圣经给说出来。读旧约圣经，我遇见新约圣经中这位荣耀的基督，那一个圣经就读得好。所以保罗解经是非常自由的，他拿起旧约，写出新约，谁给他这个权利？写出来的神认可，这是神的话。是不是？所以读圣经基本上在圣灵里面，它是活的，它是自由的。我们再读下一节圣经，也是在哥林多后书。可是怎么样才能活过来？这是一个问题。你说我要有圣灵，我怎么样才能有圣灵？马上灵后就再往下讲。哥林多后书第3章同一章14节，我们开始读。14节我们一直往下读啊。但他们的心地刚硬，直到今日诵读旧约的时候，这帕子还没有揭去，这帕子在基督里已经废去了。然而直到今日，每逢诵读摩西书的时候，帕子还在他们心上，但他们的心即时归向主，帕子就即时除去了。主就是那灵，主的灵在哪里，那里就得以自由。到这边就可以了。来，我们再读一次16节。但他们的心几时归向主，帕子就几时除去了。17节。主就是那灵，主的灵在哪里，那里就得以自由。你发现没有？旧约圣经为什么他们读来读去都是字句？新约里面有圣灵，是不是？而且主的灵在哪里，那里就有自由，他就成为一个活过来并且是自由的人，是不是？原因在哪里？你发现读出字句的人有一个特点，他们还在手上是拿着神的话，有帕子。读出圣灵，叫主的灵能够读出叫人活得来的人，他们的最大的问题是他们的心，他们的心怎么样？几时归向主，是不是？几时帕子就出去了。每一个人来读圣经之前，最重要的，我说我的要有灵，要活，要自由，前提是我的心在哪里。我在读圣经之前，打开圣经前，我会祷告：神啊，我的心现在转向你。神啊，我现在在你的话中来寻找你。人的心几时归向主，帕子几时就出去了，并且主就是那里，主的灵在哪里，哪里就有自由。所以，一个要把圣经读得好的人，他若是不相信神，他圣经永远读不好。他若是没有心要来寻找神，他的圣经永远是一个字句，永远有解释不完、要求不完的问题。你发现没有？不管是福音朋友也好，不管是我们也好，今天我来读圣经，我的圣经对我是一本枯干的书、要求的书、律法的书，甚至不小心变成定罪别人、批评别人的书。最重要的一个根本原因，我有没有帕子在身上？帕子是什么？对我来讲，观念从哪来？从记性来，从教育来。我教会生活越久，听得越多，记性好的话，你还记得越多。等我来打开圣经的时候，不可避免的，这些我过去所知道的，都成为我的不小心，我说不小心，都成为我的帕子。还有我的主观意识，我相信神是一定要赐福叫我们发财的神，这也成为一个帕子，是不是？我刚刚提
他们那个最大的问题，你也不能说他读的不是圣经，可当他来读圣经的时候，他错失了新约读圣经最重要的一件事情。我的心在读经之前，我的心需要先归向神。这就是为什么弟兄们每次帮我们读圣经的时候，他说你不要急着去翻圣经，不要急着去解经，也不要急着去问人圣经是什么意思。先会做一个叫我们的心归向神的人。所以弟兄们帮助我们这个他们以前这样教导我是非常好。每次我要读圣经，其实根本不难。一方面来说很难，一方面来说不难。不难就是秘诀就在乎我要叫我的心能够静下来。我要把圣经读好。其实主离我们不遥远，问题是我的心现在愿意安静20分钟到主的面前来。所以我们讲怎么读圣经。每一次我们打开圣经之前，一定我建议大家要操练这样的祷告。我圣经还没打开，不要说今天读经进度是哪里？马太福音第6章，马上开始读第6章。基本上，除非你非常老练，是不是？你打开圣经，你的心已经与主同在，有没有这个功力？一般人不太容易。涛，有没有这个功力？没有的。打开圣经，可能还在想，等一下我带我孩子下个礼拜去哪里？这很正常嘛，因为我们是生活在世界里面。